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皮。上回说到，小智那些年骑过了神兽们，那你们可知道，小智也曾经骑过皮神呢？而且也是不止一次。第一次发生在神奇宝贝无印第264集，小智一行人受空木博士所托，将尤吉拉带回自己的家乡。而在路上遇到一只虚弱的未知图腾，经过小智一伙的照顾，未知图腾逐渐恢复了过来。在遭遇火箭队袭击时，他释放出了觉醒力量，小智一行人被传送到了另一个世界。而在这个世界里，波克比和皮卡丘都变得无比巨大，因此就有了小智第一次骑上了皮神。而这突然出现的河马王和小鸭嘴火龙，让小智火断定这是未知图腾根据尤吉拉内心所创造出来的世界。小智在其中看到了尤吉拉不愿意与人接近的真正原因，他和他的母亲班吉拉就是被神奇宝贝猎人强制分开了。众多心结在这个世界化成实体，向小智一伙攻了过去。小智冲过障碍来到尤吉拉的身边，此时尤吉拉已经将自己冰封了起来。在小智护腕下，尤吉拉最终被唤醒了，小智一行人才恢复了正常。第二次发生在 DP 138集，在双叶镇的起点上，小智一行人和阿迅来到一个奇怪的马戏团，在受到强光照射下，他们来到了一个神奇的世界。不过让小智感到惊讶的是，自己的身体居然变小了，而更糟糕的是，此时竟然还惹上了最不能惹的猎雀，这下子可就好玩了。不过和初代第一集相反的是，这一次是皮神救下了小智。小智骑着皮卡丘跑路，肯定别有一番滋味吧。后来在和同伴们会合之后，大家知道了这天然雀的幻术，还原了神奇宝贝和主人第一次相遇的情形。不过这次都反了过来。最后众人在寻找天然雀的过程中，打破了喷火陀的机关，天然雀进化成了天然鸟，小智等人就回到了现实世界。第三次则发生在日月第83集，洗白后的扎尔伯作为特别讲师给同学上课，不过他的发明和西特人一样都不靠谱，果然失败了。而糟糕的是，在他检查机器的时候，机器突然运作，把小智、莉迪安和马瓦类都变小了。照理说变小后都应该感到恐慌，但小智就不这样想了，他反而认为这是另一种接触宝可梦的机会，于是莉迪安送上皮卡丘出去玩了。而这时候托特德玛却和他们撞车了，小智三人就被撞飞到一个很远的地方，这下就好玩了。在赶往学校路上，小智我先是遭遇阿罗拉小拉达的袭击，然后近距离观察到东东鼠，最后还跟着花聊欢欢进行一场空中旅行。当小智等人被找到的时候，皮卡丘打了一个喷嚏，小智等人就变回了原来的大小，这是什么神奇的操作啊？好，以上就是小智骑皮神的3次经历了。有趣的是，在特别篇里，喵喵也是骑过皮神的。好，我是阿皮，咱们下期见。